好，讲讲到 take two， 好，对 ，OK。半晚上有一个演出，是的，这也叫 About to Shine。这也是对，为什么你会看到我们两个今天在这边？对，对，然后我们是 Maggie 好吗 ？Yeah， 希望演出当天大家可以穿自己喜欢的颜色。Yeah，anything， 你喜欢穿什么都可以，只要让你感觉 About to Shine 就可以。对 ，About to Shine， 你要穿乳牛纹也是 OK 的。那是什么？就是乳牛的那个斑纹。OK，Yeah，Sure， 黑白吗？对对对，好 ，Anyway， 反正。一定要来看我们的表演，然后一定要听 Vivian 的新专辑《无力感》。当天我们两个都会带来自己的创作，所以有很多很多很多的新创作给大家听哦。啊，我的话就是专辑的部分。对对对对对，大家一定要去听。对，如果还没有去听我专辑的话 ，What are you still doing here? Go listen, all right? 去听我的专辑，然后当天就可以一起来跟我一起，就是一起唱，一起唱跟自己一起嗨。Vivian, yeah, I love you. 这个还有一个人的空间。Oh my god！ 哦，小房间了。OK， 小房间。好，不管了，就是八月七号九点半在牛店，希望会见到你，好不好？好 ，See you， 拜拜。